Watch your parents came in the cul-de-sac. Lean back in the leather clad seat. Pocket spirits in your potted bag.
逛完了，我买了欧米亚给我的阿月，还有苏菲坚果，还有天空之城，很赞。纪念饮品。龙眼干，那一定要尝尝，好可爱！神隐少女里面吃的吧？龙源巧克力，还有一个袋子，倒这个袋子里。啊，好可爱哟！之前好像就看过它了，还有眼睛哎，是它一只手。像普通的巧克力，但就是冲它外形，一只要800块日元。有点甜，真的应该要去买饮料。出来后，雨停了，地板也干了，但是好像又要下毛毛雨了，到底想怎样？